大家好，我是心妍，今天和大家带来异形魔怪的续集，片名《异形魔怪3》。前面2期分别也解说过了1和2。第一部的怪物生长在地底之下，第2部进化之后可以来到地面，那么第3部又会进化到什么地步呢？让心妍带大家走进影片揭晓吧。影片一开始是几名记者正在采访伯特，第3部异形魔怪的伯特大叔晋升为男主。对于如何猎杀这些怪虫，伯特已经轻车熟路了。怪虫也成了完美小镇一个独有的特征，很多外来人员还会刻意前来一睹怪虫的风采。杰克是完美小镇的原住民，他经常会带一些旅客观光者来见识怪虫。不过完美小镇已经很久都没有出现怪虫了，为了能够赚钱，他会制造出怪虫的假象来蒙骗这些外来人员。只要这些人都躲在石头上，杰克就开始进行他各种推销。所谓常在河边走，哪能不湿鞋？在他们的一次行骗中，真正的怪虫出现了，他直接一口将造假的小伙给吞了进去。好在女主在关键时刻出现了，在他的指挥之下，所有人都安全撤离了。此时伯特也发现仪器表出现了波动，这也说明这些怪虫近期又将有所行动。于是伯特再次武装起来，准备再次消灭这些怪虫。可让他们没有想到的是，政府人员却阻止了他们。他们让伯特不准再猎杀怪虫，因为怪虫是史前生物，而现在已经濒临灭绝。接下来将由政府接管并研究这些怪虫。他们还打算征用完美小镇，将这些怪虫当成一级保护动物。伯特告诉政府官员，你们这种做法一定会后悔的。可是他们却不将伯特的话当一回事，一意孤行的开始了他们的研究。几天之后，负责研究的安德鲁博士出现了，他全身上下喷满了灭火器液体。在他的诉说之下，他们才知道原来在研究过程中怪虫进化了，变成了第2形态的尖锐兽。研究基地的所有官员和研究人员全都遇难，只有安德鲁博士一人逃了出来。伯特早就猜到会是这样的结果，最后他将小镇的居民安排躲藏起来，自己则带着几个有战斗力的村民，准备一举消灭这些吃人的怪物。当他们赶到研究基地之后，却发现怪虫似乎又进化了，因为在这里他们只找到了怪虫脱下的壳。没过多久，他们便遭遇怪虫的袭击，而袭击他们的怪虫却在天空之上。原来尖锐兽蜕变之后长出了翅膀，他们杀死一只怪虫之后，发现这些怪虫不是真的能飞行，因为他们的血液与体内的液体相融之后会产生化学反应，然后靠着这股喷射力冲上高空，再利用他们短小的翅膀进行滑翔。而这些怪虫同样是通过热感来捕捉他们的。为了躲避怪虫，他们只能找遮挡物来隔绝怪虫的热感功能。在一天的赶路下，他们来到了伯特的私人武器库。很快那些怪虫也跟了上来，他们被困在地下室。不过伯特打开了一个逃生通道，为了杀死这些怪虫，伯特准备炸毁这里。伯特从管道里出来之后，后方也传来了一声巨响。可是令他们没有想到的是，还有4只怪虫并没有被炸死，4只怪虫也跟他们耗上了，这是不死不休的节奏啊！最终伯特想到了怪物体内的血液与液体竟然会产生化学反应，那也说明怪物肯定会怕火。果然当他们用火箭打中怪虫之后，怪虫一下就炸裂开来，在3人的配合之下，怪虫也全部被歼灭了。此时女主与妈妈却意外抓到了一只怪虫，他们正在与买家谈论价格。这些变异怪虫全部被解决之后，伯特又踏上了他的杀虫旅程。影片到这里也全部结束了，下期心妍会继续给大家带来异形魔怪的最后一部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喜欢的话给个关注呗。